张百万祸从天降。为什么这么说呀？追姑娘，结果弄了个死和尚，人命关天，粘到手上了，抬到他家里来，他就得负责任，能不说祸从天降吗？又怎么办？花钱买大家嘴严，这就叫猫盖屎，临时先搪塞一下。但怎么处理呀？这死尸扔了埋了，不闻不问，心里乱作一团。要不说人呢，人慌时至，旁观则清。他那么有钱，也读过不少年书，竟办糊涂事儿。他一想，老姚家1-2天来娶亲，我收了人家的彩礼，满应满许，到时候我姑娘跑了，我怎么交代？非打官司不可呀！有了，这不是死和尚没地方消化吗？我就把他打扮一番，装成我女儿，把他搁到棺材里头，穿上戴上，再给他化化妆。谁能注意看死人呢？老姚家来娶亲，我就告诉他，我女儿暴病而亡，彩礼往回一退，不完了吗？这和尚也消化了，把老姚家也打发了，真是一举双得呀！事到如今是只好如此。您说这么办荒唐不？他就这么办了吗？往往人呢都这样，沾事则迷，旁观者清啊。闲言少叙，张百万打定主意，把手下人集合起来，交代他们怎么办。底下人一听，真有意思啊！吃你的饭，拿你的钱，听你的话，叫怎么地就怎么地。就这么旗下火龙关，给这和尚衣服扒了，换上女装。他怎么说女人他也瘦小，和尚也胖大呀，往上拽，左一层右一层，总算给勒不上了。好在那个年月的人穿的衣裳都肥大，要像现在讲腰身，讲曲线，讲尺寸，无论如何也穿不下去。就是穿鞋可费了劲了。女人的鞋弓袜小，男人大脚巴丫子怎么穿呢？费老了劲了，总算也勒不上了。脸上铺了点粉，戴上凤冠，外头配上虾皮，塞到棺材里了。张百万看了一眼都恶心呐。棺材盖下，盖上，先别钉，以防老姚家要看一看仪容呢。好嘞，您呢？棺材盖还留了个缝，斜着点往上的一放，马上把喜堂变成灵堂。咱们前文书说了，张灯结彩准备人家娶亲，那是喜堂。现在家死人了，衣裳换白色的，又变成了灵堂，这份折腾。然后又派人请了一波和尚前来诵经，门前挂好了左千纸，就是引魂纸，被风一吹，哗啦哗啦直响。路过的人一看，老张家怎么了？刚办喜事，怎么又办丧事啊？我出什么事儿？他家小姐死了。是吗？这是有钱人家吃饱了撑的，烧的。议论纷纷。张百万还派人给老姚家送信儿去，说我们家出了事儿了，我女儿暴病而亡，得跟人家打个招呼。一切都办完了，和尚们也到了，开始诵经。好不热闹。张百万一看行了，
累得眼皮都撩不起来了。毕竟60多岁的人了，老头回屋去打盹去了。他睡了，手下人也有偷懒的机会了，谁不累呀？找个地方也去歇着去了。就剩下一帮和尚照样在这诵经，诵经声传出多远去，法器齐鸣，灵堂是香烟飘渺。到了后半夜亮天之前呢，还起了风了，刮的引魂幡唰啦唰啦直响啊！灵堂之上显得阴森恐怖，那蜡烛灯、油灯叫风一吹，唰唰唰唰直闪。正在这时候，棺材里装的死和尚活了。这和尚觉着怎么这么别扭，哎呀，勒得上不来气儿，哎呀，这什么玩意儿，脑袋上箍巴的，哎，把手一伸，这屋怎么这么小啊？哎，他哪知道在棺材里头，实在受不了，他手扒着棺材帮，推开棺材盖，他坐起来了。单说和尚们正诵经呢，一抬头呀，诈尸了，闹鬼了啊！和尚们全跑了，法器也不要了，撇得满地全是。这一朝着前后院都听说了，关门的关门，闭户的闭户，钻桌子底下的钻桌子底下，乱作一团呐。其实哪来的诈尸啊？和尚这口气儿缓过来了。那你说了半天，哪来个和尚啊？姓字名谁呀？他钻柜里干什么？在前文书咱说了，张百万有俩闺女，大闺女金姑，二女儿玉姑。咱说金姑现在守寡，你别看守寡岁数并不大，而且金姑啊生性风流，守不了寡。丈夫死了之后没少交朋友，离着他们不太远有座大庙叫大觉寺，就在狮子街。这大觉寺啊能有40-50和尚，老当家的叫圆通老和尚，又叫圆通长老，这是当头的。手下有个和尚叫脱凡和尚，就这死了又活了的和尚叫脱凡呐。其实他一点都没脱凡，穿着和尚的衣服，不干出家人的事儿。再说这金姑，咱说了，丈夫死了，名义上守寡，实在是守不住啊。原来的时候，为了超度亡魂，请大觉寺的和尚来诵经，要不怎么有接触呢？就这么的，圆通长老就把徒儿脱凡给派来了。正好脱凡来了以后，发现金姑一个人长得有几分模样，眉目传情，久而久之就拉个到一块儿了，二人同间，哎呀，打得火热呀。当然这个和尚他不能说天天来，天天来老师也不答应啊，他得抽空上这儿来。一晃啊有10天没见面了。这回好不容易，这脱凡在老师面前撒了个谎，溜到金姑家里来了。金姑喜出望外，他做了不少好吃的。到了晚上没人了，那两个人干什么呢？做鱼水之欢。第一次玉姑来了，带着个曹文海前来投诉，和尚跟他姐姐正好在屋里行云雨之事，所以他没掌灯也没开门。
金姑也挺能讲究，编了套瞎话把妹子给打发走了。时间不大，他爹又来了。他一听是他爹的声，打发不走了，他着急了。两个人穿好衣服，匆忙之中他让和尚钻到这柜里头，把钥匙他藏起来了。认为他爹一问，转身就走了，再把和尚放出来。没想到他爹产生了怀疑，把柜子给搭走了。你想多长时间呢？那个年月那个柜子质量又好，密不通风，这么一折腾，时间一长，和尚闭了气了，临时休克过去了。等夜深人静了，晚风一吹，棺材盖开着一透气儿，和尚又还阳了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。这脱凡和尚也蒙灯转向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想了想，我不在金姑家里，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一瞅，这是灵堂啊！哎呀，我穿的啥衣裳？他也没注意看一看，光害怕了。这要叫我老师知道了，按着戒规呀，得把我活活烧死。那和尚有戒律的，我犯了戒律了，这怎么办呢？快跑吧我呀！跨过棺材，下了地，这就找门。他也没来过，真找不着门呢。东一头西一头啊，碰得满脑袋净包。总算把门找着了，他跑到街上去了。到街上往哪儿去啊？回庙上啊，也找不着这大觉寺在哪个方向。夜深人静，也是东一头西一头。哎呀，和尚心中叫苦啊，这怎么办呢？觉着肚腹之中发空，嗓子眼冒火，两条腿发软，再要走非趴到道上不可。叫巡经下夜的发现了，就把我送到官府去了。一追问不麻烦了吗？怎么办？哎呀，我找个人家寻口水喝呀。然后静一静，再想主意。瞎撞瞎有里头钻进一条胡同去了。其实这胡同离他庙不远，他是懵了。一看胡同口这有灯光，热气腾腾的，到近前皮鼻子一闻，哎呀，怎么这么香啊？揉眼睛仔细一看，是一家豆腐房。您看这个豆腐房啊，比较辛苦，成宿不睡觉，还得起大早送豆腐。有人买豆腐也起大早，因此热气腾腾。开豆腐房的是个穷老头，姓莫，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叫什么名，大伙管他叫莫老五。现在上年纪了，人们又叫他老莫头。老伴儿没了，跟姑娘在一起生活，日子很清苦，也没钱，也买不起牲口，所以人来推磨，就更加辛苦。老头正忙活着，准备起大早，天亮之后好送豆腐。正这时候，和尚到了。哟，和尚要是豆腐房，我要喝点豆浆该多好，又解饿又解渴呀。厚着脸皮仗着胆子往里一看，是个老头，小个不高，他迈步进来了。哎呀，老人家，我寻碗豆浆喝可以吗？老莫头上年纪了，眼睛也不太好使，你听听声啊。他瞅了那么一眼啊，进来吧。哎呀，多谢多谢啊，女的穿的衣裳还闪光，这女人说话声粗点儿，个儿大点儿，你说他这眼神好不好？这就拿瓢兜了一瓢，给喝吧。哎呀，多谢多谢。这和尚拿过来如饥似渴，吹了吹，咕咚咕咚咕咚咚咚咕咚。正这时候，这姑娘啊在屋里出来了，就帮他爹干活。小孩眼尖，姑娘20来岁，一瞅哟，怎么来个怪物？这不是男的吗？怎么穿一身女装啊？这脸上抹的什么玩意儿？
纯粹是个活鬼呀。他一拽他爹，把老莫头拽到里屋去了。老莫头就问：鬼鬼祟祟的，你干啥呀你？爹，怎么前屋来个妖怪？胡说，人家渴了，讨碗豆浆喝，哪来的妖怪？哟，你眼神真不济。您看那不是妖怪，那是什么呢？您听出来那是个男的吗？我觉着声粗，他本来就是个男的，怎么穿着一身女衣服啊？这究竟是哪一行？我敢断言他不是好人，不定从哪儿跑出来的，应当把他扭送到官府去。胡说，咱哪有那时间呢？他就不是好人，跟咱有什么关系啊？偷咱家趁啥呀？自扫门前雪，休管他人瓦上霜。丫头别没事找事了，他喝碗豆浆就滚蛋了。爹，那可不行啊。比方说他是个歹人，将来追查来追查去，说还到老莫家喝的豆浆，到时候把咱们就给牵连上了，您说是吗？对了，那爹咋管呢？我能管得了谁？那行，您不说话，我说话。就这么的，这姑娘挺闯的，到了外头，对，一嗓子把和尚吓得一哆嗦，瓢也落地了。我说你干什么呢？你是贼眉鼠眼，你怎么穿着一身女人的衣服？你究竟是妖，你是怪？你从哪儿来的？说了真名实姓，说明来龙去脉，还得罢了。不见我们喊了，我们要报官。和尚一听就跪下了。姑娘积德行善姑娘哦，饶了我吧，我也是被人所害呀。这是编的，姑娘也不知道谁害你了。一言难尽呐。姑娘不被人所害，我能穿这个吗？我活着就把我塞棺材里。别说了，说你也听不清。不愿意叫我待，我现在就告辞。这和尚在地上跪着，直劲说好话。老头一伸手把顶门杠子抄起来了，一看他女儿来劲儿，他也来劲儿了。不行，你走不了，你不说清楚了，我们不能随便放你走。和尚实在没辙了，这么办吧，老人家您这么大的年纪了您多活几年，您手下超生，我无以为报。这衣裳我穿的太难受了，我脱下都给您看看。来，他把衣服全脱下来了。老头捡起一件一看，哟，这衣裳绫罗绸缎值银子，我一辈子也没穿过这衣服。我穿的是什么衣服？能遮住身体就行。我这玩意儿拿到集市上去，能值几两银子，比我多少日子卖豆腐。老头就动了小心眼了，爱小。和尚都脱了，你看怎么样？放我一条生路。无处不慈悲，滚！老人家，我还有个要求。什么事儿？您说我赤身裸体的，我怎么见人呢？我没法上街，一会儿天就亮了。衣裳给您了，你看我一点都没留。您能不能有那穿不了的衣裳赠给我一套，我能遮住身体就行。说的也是，我那衣裳都没法穿，能遮体就可以。等着啊！老莫头进了里屋，从破柳条包里头翻出一套比较肥大的衣服，还找出一双鞋来。给，大小我不管。多谢多谢。和尚把裤子蹬上，上衣穿上，把鞋也勉强蹬上。多谢多谢，您了增福增寿。抱头鼠窜，他跑了。老莫头乐了，丫头，你来看看，我看给你留下2身，留下你好好穿穿，咱也改换改换模样。这肥大的我卖了它，怎么也少说卖1两银子，砍点肉，咱爷俩过个年，你看好吗？
要不说怎么爱小呢？你别贪便宜，贪便宜吃大亏。老头没想到后果，把东西高高兴兴收起来了。不说老墨头，单说这和尚，一口气跑到十字街，一变方向，哎呀，这不是大觉寺吗？离这么近呢，我都懵了。哎呀，我师傅他们干什么呢？我要转到后边去，从后墙翻墙而入，回去换好了衣服，这破衣裳我也不要了。老师问我，我再编瞎话，能对付过去再说。和尚是这么想的，一看庙不远了，心神定下来了，不像方才那么紧张了。天现在依然还没太亮，他正好走到庙前，他一瞅，靠着庙前便门的旁边有黑影晃动，把他吓了一跳。谁起这么早？他蹲下定定神，发现是个女人。这女人在那蹲着，女贼要偷我们庙，不知他干嘛呢？他仗着胆子往前摸，摸近了看清了，这女人在那儿方便呢。你说你上厕所好不好？上厕所来不及了，跑到庙的侧门方便来了。同时和尚还发现，这女的我见过呀，这不是我们大觉寺斜对门那家老王家吗？王屠户的媳妇儿，低头不见抬头见呢。王屠户别看是卖肉的，他这小媳妇儿长得也挺标致啊。老师派我到他们家办过2回事儿，发现这小女子挺好，今儿跑这儿方便，叫我给逮住了。不行，我得过去讨讨便宜。您说这是个花和尚吗？还有这份闲心，他冷不丁一个虎扑子，过去把这小媳妇抱到怀里，这就要强行无礼。这哪是出家人，比强盗还强盗，比色狼还色狼。你这媳妇能干吗？就挣扎，两个人倒到地上来回翻滚。正这时候，媳妇她丈夫王屠户回来了。那人说起这么早干嘛去了？他们家卖肉的，杀猪宰牛，什么肉都卖。这个王屠户起大早，为的是多卖几斤肉，扛着肉扇，带着家什，结果走到半道突然想起来了，忘了带秤了，那怎么个卖？心说我离家不远，回去拿秤去。摸回身又回来了，他家的房门也没关，就是他刚走，他媳妇憋着跑尿，上对面来尿来，才发生这个事儿。当他这一回来，可怎么当街上两个人滚作一团，仔细一看，媳妇要遭强暴。